这个是新疆的，一个姓张的姓张的买家买的一台 R7875H4 4050显卡的，升级到32G 一体，然后他需要录个视频，包装都是完好的。封箱标签也完好。电脑运输模式也在，转轴正常，屏幕也完好。然后先开机，检查一下看看是不是正常。屏幕也没有亮点。好，拆开给它把内存和硬盘升级好。Windows 125H2 专业版进入直播间。
忘了个事儿。电源排线没插，重新插一下。这个位置内存32G， 硬盘也都识别到了。好了，这样就可以打包发货了。